足步前行是一项多元素的预防跌倒项目，已被证明可有效帮助社区老年人降低跌倒的几率。足步前行是由 Lindy Clemson 教授于2004年在悉尼研发，此后被推广到全球各地。2016年，新工大徐天马博士首次将此项目引进新加坡。该项目是以预防跌倒为主题，为期七周的小组课程。课程均由训练有素的项目负责人提供指导。作为每周课程的一部分，学员跟从运动专家学习平衡和肌力练习，例如抬腿、垫脚、髋部强化运动、坐站、双脚直线站立和直线步行等。学员还向专家学习如何安全行走，例如跨台阶、上下楼梯，以及跌倒后如何从地上爬起来。在其中一节课程中，职能治疗专家会讲解居家环境潜在的安全隐患，并讨论如何改善居家环境的策略。在项目期间，学员有机会以小组形式在社区练习行走，并总结出适合自己的安全出行方法。他们还有机会检查自己的鞋子的安全性，并学习如何在出门前选择安全的鞋子。由于许多老年人因视力不佳而跌倒，他们有机会向眼科专家了解常见的眼部疾病，以及每年去做眼科检查的重要性。学员可以从受邀药剂师那儿了解哪些常用药物可能增加跌倒的风险，以及定期让医生检查药物的重要性。课程还邀请营养师介绍健康饮食习惯，比如如何从食物中获取足够的钙质和从阳光中获取维他命 D 来增强骨骼。最后一节课，学员回顾课程所学内容，并从项目负责人那里获取培训证书，以庆祝他们毕业。课程结束一个月后，项目负责人会亲自登门拜访学员，了解他们预防跌倒的应用情况和所面对的困难。家访后两个月，所有学员会被重新邀请参加强化课，以帮助他们巩固课程要点，并设定新目标。该项目遵循成人学习原则，以小组方式帮助乐龄人士学习不同的预防跌倒策略，鼓励他们在日常生活中做出行为改变。新加坡足步前行项目学员出席率很高，大多数学员都喜欢以小组形式学习的课程，并从中受益。让我们听听一些前期学员对此项目的评价吧。就是为了要使我们身体比较健康，所以来参加这个。参加了以后呢，身体会比较像是舒服一点，又比较没有疲倦的感觉。我来学这个是说强壮骨骼啦，防止跌倒。就我的脚哦，上次走啊，15分钟我就要找地方坐，现在但是我就不用，可以走到。在家里户外，我会小心很多。我也知道他们骂的我就不走，在我的女儿办公室吹干了，我才出来走。这样可以走，可以坐了，可以站起来。现在 OK 了，站着就起走了嘛。嗯。啊，跟我朋友叫我们要做这种运动，走路不打滚，好像很怕跌倒一样。然后我来学了这个运动，走路也比较轻松，为什么你重这样啊？来参加了，觉得很好。脚也是有力了，走路也会比较稳。你参加这个预防跌倒啊，叫我们不要穿拖鞋啊，要穿防滑的鞋啊，不要爬椅子啊。我的朋友如果是这样的情形之下，我会叫他们来参加。那我会介绍给那些朋友，我会推荐我们参加。